儿臣想了一个名字，尉迟翼，寓意熠熠生辉的人生，不知父皇觉得如何？很好，不要朕想，那都很好。儿臣便不打扰父皇了，儿臣告退。高兰纯对于这个名字也是没有异议的。夫君，乳名呢？便叫小拳宝吧，总是喜欢握着小拳头。也行。深夜，尉迟翼睁开眼睛走了出去，景淮安一看到他出来，默默地闭上眼睛装睡。景哥哥，我要出宫，知道你没睡着啦。小公主，你叫我。哼，你就装吧，我都知道了。是啊，我们要出宫，去京城墙门上。小公主，来这里做甚？你想知道吗？我可能不太想知道。晚了，我想说，二皇嫂诞下乃是皇孙，若是在皇宫里出生，自然可以平安出生。毕竟皇宫里有历代皇上的龙气庇护，一般来说新生儿出生当天是不会受到邪祟攻击的，他们不敢。但二皇嫂在宫外临盆，这意味着少了一层保护，而这四周的孤魂野鬼便会循着这淡淡的龙气过来，这样的婴儿对他们来说是大补之物，恶鬼识下便可一跃成为鬼王。而今晚一些厉害的鬼王会过来。景淮安大惊，他就知道他不该好奇问那么一嘴的。来了，前方乃是元国京城，万鬼进行。还真的有鬼啊，这鬼也太大了吧。万鬼进行，好大的口气，这人界还没有哪一个天师敢说这句话。现在不就有了吗？瞧你那没见过世面的样子。小奶娃嘴巴挺厉呀、啊、虽然你这些符纸瞧着很厉害的样子，但也不过是瞧着罢了。一个一岁多的小奶娃装啥天师啊，回去喝奶吧。尉迟翼没吭声，他在等。没一会儿，他的身后就传来了一些鬼的议论声。这个小奶娃还真敢说。还万鬼进行呢，我们这不是进来了吗？不对，我们本来就生活在这个京城里啊。但是我们和恶鬼还是有区别的吧，我们又不害人。你们都这么老实啊，那我一有空我就会去吓一吓那些人。特别是生前那几个欺负我的。尉迟翼见那些鬼都出来了，便笑着朝恶鬼开口。动手吧，别再唧唧歪歪的。他要杀鸡儆猴。